我哋今日所讀嘅經文係記載喺新約聖經馬太福音第14章13至到21節。會眾請聆聽上帝的話。耶穌聽見了，就上船，從那裏獨自退到野地裏去。眾人聽見，就從各城裏步行跟隨他。耶穌出來，見有許多的人，就憐憫他們，治好了他們的病人。天將晚的時候，門徒進前來說：這是野地，時候已經過了，請叫眾人散開，他們好往村子裏去，自己買吃的。耶穌說：不用他們去，你們給他們吃吧。門徒說：我這裏有5個餅2條魚。耶穌說：拿過來給我。於是吩咐眾人坐在草地上，拿着這5個餅2條魚，望着天祝福，擘開餅遞給門徒，門徒又遞給眾人。他們都吃，並且吃飽了，把剩下的零碎收拾起來，裝滿了12個籃子。吃的人除了婦女孩子，約有5000。本週箴言請大家連同經文嘅出處連續讀2次。詩篇103篇2節：我的心啊，你要稱頌耶和華，不可忘記他的一切恩惠。詩篇103篇2節：我的心啊，你要稱頌耶和華，不可忘記他的一切恩惠。各位弟兄姊妹平安。各位弟兄姊妹平安。很快1個月過去了啊！好快咧，7月就過咗去啦。一眨眼，現在到8月了。好快咧就到8月啦。我們感謝主保守我們這幾個月都能夠平安。我哋感謝主保守我哋咧，每一個弟兄姊妹都平安。我今天要跟大家講一個愛心滿溢的故事。今日我同大家講一個愛心滿溢嘅故事。耶穌當年在世界上傳道的時候，當年耶穌喺世界上傳道嘅時候，他行過很多神蹟。佢行咗好多神蹟。他常常行神蹟，醫病趕鬼。佢喺度成日行神蹟，醫病趕鬼，不計其數。不計其數。在四福音書當中，馬太、馬可、路加、約翰分別記載了很多耶穌所行的神蹟。喺四福音書當中，馬太、馬可、路加、約翰分別記載咗耶穌所行嘅唔同嘅神蹟。但係其中只有一個神蹟，這4個福音書都同樣有記載的。但係其中咧，只有一個神蹟喺4卷福音書都有記載。你知道那個神蹟是什麼神蹟嗎？你知唔知道呢個係咩神蹟咧？可能很多人都知道哈。大家都知道。5餅2魚的神蹟。係5餅2魚嘅神蹟。為什麼5餅2魚的神蹟在4本福音書都有記載呢？點解5餅2魚嘅神蹟喺4卷福音書都有記載呢？因為很特別，是吧？係咪好特別咧？因為大家印象難忘，是吧？係咪大家都係好印象深唔難好難忘記咧？表示很多門徒對這個神蹟都印象很深刻。好多門徒咧對呢個神蹟都係印象好深刻。耶穌用5個餅2條魚就餵飽了5000人，呢個實在太神奇啦！耶穌用5個餅同埋2條魚餵飽咗5000人呢，呢個神蹟實在太神奇啦！大家可以想象，當天吃過那些餅和魚的人，肯定到處跟他的親友講呢個神奇的經驗，是吧？大家可以想象呢，當年食過呢啲餅同埋魚嘅人呢，一定係周圍向佢嘅親友去講呢個神蹟㗎啦。5、6千人去宣揚呢個事情。5、6千人去宣揚呢個事情。一傳十，十傳百。一傳十，十傳百。這個神蹟在當年一定都轟動一時的新聞。呢個神蹟呢，一定喺嗰陣時候咧轟動一時。這個神奇的故事一直流傳到今天。呢個神奇嘅故事一直流傳到今日。那我相信有很多人，儘管不是基督徒，我相信呢有好多人呢就係唔係基督徒，儘管沒有看過聖經，就算係冇睇過聖經，他們都可能聽過5餅2魚這個故事。佢都可能聽過5餅2魚呢個故事。
基督徒當然對這個故事更熟悉了。基督徒當然對呢個故事更加熟悉。我在主日崇拜裡面講到，不止一次講過這個神蹟。我喺主日崇拜裏邊唔單止一次講過呢一個神蹟。你們當中有誰聽過牧師聽過傳道講解這個五餅二魚的故事，或是有誰讀聖經讀過這個故事的？有誰啊？請大家有邊個讀過呢個故事嘅可以舉手。應該每一個都知道了哈，應該每一個都知道啦嚇。你聽過那篇講道和查考這個神蹟，最引起你注意的是什麼呢？去聽呢一個神蹟嘅時候，睇呢段聖經最引起大家注意嘅係咩呢？你最記得是什麼呢？你最記得嘅係乜嘢嘢呢？有人可能注意到耶穌的大能。有人可能注意到耶穌嘅大能。聖經記載。聖經記載。那天的群眾除了婦女和孩子，大概有5000人，就單男人就5000人。嗰日咧嘅群眾咧，除咗嗰啲婦女同埋孩子咧，淨係男人都有5000人。就是加上孩子婦女就可能7、8千，可能更多。如果加埋啲婦女同埋孩子咧，可能有7、8千咁多。假如每個人吃半磅的食物就好了，不要太多啊。如果每個人咧食半磅嘅食物嚇，唔好太多。那7、8千都幾千磅的食物啊。咁咧7、8千人咧就要食幾耶穌能夠把5個餅2條魚變成幾千磅的食物，這個實在是太奇妙的大能。耶穌咧將5個餅2條魚變成幾千磅嘅食物咧，實在係好奇妙嘅大能。有人可能注意到那個獻出5餅2魚的這個孩子。有人可能會注意到呢個獻出5餅2魚嘅嗰個細路仔。這個孩子把餅和魚交在耶穌的手中。呢個細路仔咧將餅同埋魚交喺耶穌嘅手裏邊。就發生了很大的果效。就發生咗好大嘅果效。就造福了許多的人。就造福咗好多嘅人。有人可能注意到群眾。有啲人咧可能會注意到嗰啲嘅群眾。他們那一群人渴慕來聽耶穌講道。佢哋咧去渴慕嘅去聽耶穌講道。他們不但是心靈得到餵養。佢哋唔單止心靈得到餵養。他的肚腹也得到滿足。佢嘅肚腹亦都得到滿足。那5餅2魚的神蹟你念過很多次，剛才聽過很多次啦。5餅2嘅神蹟咧，大家都聽過好多次啦。對你有什麼觸動沒有？對你有咩嘅觸動呢？有人可能認為這樣的神蹟太離譜、太荒謬，不可相信。有人可能咧認為咁樣嘅神蹟咧太離譜、太荒謬，係唔可以相信嘅。怎麼可能5個餅2條魚就餵飽5000？這個絕對不可能。點解可以將2個餅5條魚5個餅2條魚就可以餵飽5000人呢？呢個係冇可能嘅。那我很喜歡這個魯伊斯 C.S. Lewis，他對於神蹟的這個理解。我好中意C.S. Lewis 佢對呢個神蹟嘅理解。我相信每一次講神蹟，我大概都會講這個觀念。我相信咧，我每次講呢個神蹟都會講到呢個觀念。可能你聽過了。可能你都會聽過啦。魯伊斯他這樣了解。佢係咁樣了解。他說主耶穌所施行的神蹟啊，其實每時每刻在這個世界上每一個角落都在發生。佢話咧，耶穌所施行嘅神蹟咧，其實每一時每一刻喺每個世界嘅唔同嘅角落都發生。5餅2魚嘅神蹟每天都在發生。5餅2魚嘅神蹟咧，每一日都喺度發生。上帝讓一粒麥子就可以長成千千萬萬的麥子。上帝咧讓一粒嘅麥子都可以長成千千萬萬嘅麥子。所以一個餅可以變成許多許多的餅。所以一個餅咧就可以變成好多好多嘅餅。上帝讓一條魚可以衍生出千千萬萬的魚。上帝咧可以讓一條魚變成千千萬萬嘅魚。所以這個神蹟其實每天都在發生。其實呢個咁嘅神蹟咧，每一日都喺度發生。你有沒有看見？你冇睇到咧？每天都在發生。每一日都喺度發生。耶穌所行的5餅2魚的神蹟，只是把發生在天下各地的這個情景濃縮在我們眼前。耶穌咧呢個5餅2魚嘅神蹟咧，其實就係發生喺天下各地嘅情景咧，濃縮喺我哋嘅前面。一個人假如他不相信上帝存在，一個人如果佢唔相信上帝存在，不相信上帝創造天地萬物，唔相信上帝創造天地萬物，他當然沒有辦法相信耶穌可以行這樣的神蹟。當然冇辦法相信耶穌可以行咁樣嘅神蹟。我們相信上帝創造天地。我哋相信上帝創造天地。我們相信上帝創造了麥子和魚。我哋相信上帝創造咗麥子同埋魚。我們也相信耶穌就是道成肉身的上帝。我亦都相信耶穌就係道成肉身嘅上帝。他當然可以把5餅2魚變成幾千磅的食物。佢當然能夠將5餅2魚變成幾千磅嘅食物。他當然可以餵飽幾千人。
去餵飽幾千人，這絕對是可能的。亦都係絕對係可能㗎。耶穌在成千上萬的群眾面前行了這個5餅2魚的神奇的神蹟。耶穌喺成千上萬嘅人面前行咗5餅2魚嘅神蹟，引起了很多人的注意。引起咗好多人嘅注意。你有沒有注意？你有冇注意到呢？你在當中注意了什麼？大家注意到咩呢？你在當中領悟了什麼？你喺當中領悟到乜嘢呢？今天我們一起來重溫這個非常熟悉的故事。今日我哋一齊嚟重溫呢個非常之熟悉嘅故事。其實在2、3個禮拜以前，我就開始思考這段經文。其實喺2、3個禮拜之前，我就開始思考呢一段經文。我越多思考，就越感受到耶穌在這個神蹟當中所顯示的他的對人的愛，這個深沉的大愛。我越多思考，就越感受到耶穌喺當中對人展示咗嗰個嘅深沉嘅大愛。所以第一點我要大家注意，就是耶穌對人深沉的大愛。所以第一點我想同大家講嘅就係耶穌對人深沉嘅大愛。耶穌為人捨命贖罪。耶穌為人捨命贖罪，他甘願被釘死在十字架上。佢甘願被釘死喺十字架上。那當然是無比的大愛。我當然係無比嘅大愛。耶穌為人施行5餅2魚的神蹟。耶穌為人施行咗5餅2魚嘅神蹟，也是流露出他對人真誠的愛。亦都係流露咗佢對人深沉嘅大愛。我們一起再來讀這段經文。我哋一齊再嚟讀呢段經文。我們讀這段經文。耶穌聽見了，就上船，從那裡獨自退到野地去。眾人聽見，就從各城裡步行跟隨他。耶穌出來，見有許多的人，就憐憫他們，治好了他們的病人。天將晚的時候，門徒進前來說：這是野地，時候已經過了，請叫眾人散開，他們好往村子裡去，自己買吃的。耶穌說：不用他們去，你們給他們吃吧。門徒說：我們這裡只有5個餅2條魚。耶穌說：拿過來給我。於是吩咐眾人坐在草地上，就拿着這5個餅2條魚，望着天祝福，掰開餅，遞給門徒，門徒又遞給眾人。好，請大家留意。請大家留意。這段經文頭一句是怎麼說？呢段經文第一句係點講嘅呢？他說耶穌聽見了。佢話耶穌聽見了。當時耶穌到底聽見了什麼？當時耶穌究竟聽見咗乜嘢呢？我們看前文就知道。我哋睇到前文就知道。耶穌當時聽到一個讓他非常難過、傷心的一個消息。耶穌當時聽到一個令佢非常之難過、傷心嘅消息。因為他的好同工施洗約翰被希律王殺了。因為佢嘅好同工施洗約翰被希律王殺咗。被希律王砍頭。被希律王斬頭。施洗約翰是耶穌的同工。施洗約翰係耶穌嘅好同工。也是他的親戚。亦都係佢嘅親戚。我們看路加福音的記載就知道。我哋睇路加福音嘅記載就知道。耶穌的母親瑪利亞得到天使向他報信。耶穌嘅媽媽瑪利亞睇到天使向佢報信。讓他知道他從聖靈懷了孕。等佢知道佢從聖靈懷咗孕。瑪利亞知道這個消息，他立刻去找他的親戚伊麗莎白。瑪利亞知道呢個消息就即刻去揾佢嘅親戚伊麗莎白。因為當時伊麗莎白已經懷孕6個月了。因為當時伊麗莎白已經懷孕6個月啦。瑪利亞大概認為伊麗莎白有一些經驗可以跟他分享。瑪利亞可能認為伊麗莎白會有啲經驗可以同佢分享。姐妹們應該可以體會。姊妹們呢應該可以體會。一個婦女懷上第1胎。一個婦女懷上第1胎。她立刻要找另外一位女士，要跟她講她懷孕的感受。佢即刻去揾另外一位女士去同佢講佢懷孕嘅感受。他們彼此一定有非常深厚的感情。佢哋彼此一定有非常之深刻嘅感情。不是一般所謂閨蜜這種關係。唔係一般嘅閨蜜嘅關係。我想你們當中生過孩子啦，當年你懷孕的時候，你找一個人跟你談，你會跟他談，大概那個人一定跟你關係很密切，對不對？我相信如果在座係有生個仔嘅話咧，你一懷孕嘅時候去揾另外一個婦女同你姊妹同你講，你同個婦女一定係有非常之親密嘅關係㗎。可見瑪利亞跟伊麗莎白是非常親密的表姐妹。瑪利亞同埋伊麗莎白係非常之親密嘅表姐妹。
伊麗莎白當年所懷的胎就是施洗約翰，伊麗莎白當時所懷嘅人就係施洗約翰，所以施洗約翰是比耶穌年長6個月，所以施洗約翰係比耶穌大6個月，所以他們應該是表兄弟。所以佢哋係表兄弟。他們兩個媽媽常有來往，是很親密的。他們兩個表兄弟當然也是常有來往，常常見面的啦。佢哋兩個媽媽成日來往係非常之親密，所以呢個表兄弟咧都係成日來往嘅。我看我們英語堂的那些孩子都是這個樣子。我見到嗰啲英語堂嘅嗰啲細路咧都係。他們爸爸媽媽走得常有來往，他們孩子也是很熟悉、很親密的。佢啲爸爸媽媽成日來往，嗰啲小朋友咧都係非常之熟悉、非常之親密嘅。所以耶穌跟約翰是一同成長，就像兄弟一樣。所以耶穌同埋約翰呢係一齊成長，係兄弟一樣。所以約翰是耶穌很親密的兄弟。所以約翰係耶穌好親密嘅兄弟。是他知心的朋友。係佢知心嘅朋友。也是他忠心的同工。亦都係佢忠心嘅同工。所以當耶穌聽到約翰被殺的消息，當耶穌聽到約翰被殺嘅消息，我們可以想象耶穌的心情一定是非常的傷痛。我哋可以想像耶穌嘅心情係非常之傷痛。所以聖經裡面說，他要獨自到野地去。所以聖經裏面話佢要獨自去野地去。那這裡所說的獨自，不是單獨一個人去。呢度所講嘅獨自唔係話佢單獨一個人去。就你懂英語聖經翻譯說 privately， 就是大家私下，在和修訂本裡面就說，大家私下退到野地去。英文聖經咧係講 privately， 就係佢私下退到荒野去。當時耶穌是想要離開群眾，跟門徒一起到曠野去稍微休息。當時耶穌係要離開群眾，同門徒一齊去到曠野嗰度。馬可福音有這樣的一段記載。馬可福音有咁樣記載。他說使徒們聚集到耶穌那裡。使徒們聚集到耶穌那裡。將一切所做的事、所傳的道都告訴耶穌。將一切所作嘅事、所傳嘅道都告訴耶穌。耶穌就說：你們來跟我安然到曠野去歇一歇。耶穌就話：你們來同我暗到曠野地方去歇一歇。因為來往的人多，他們連吃飯也沒有功夫。因為來往嘅人多，佢哋連食飯都冇功夫。大家留意，他們連吃飯都沒有功夫。大家留意，佢哋連食飯都冇時間。那可見當時耶穌不單止內心非常的傷痛，他的身體也非常的疲累。可見耶穌喺當時唔單止內心係非常之傷痛，佢嘅身體都係非常之疲累。所以佢真是需要休息啦。所以佢真係需要休息啦。他要暫時離開群眾，他想要到曠野去安靜休息。所以佢要暫時離開群眾，去到曠野嗰度去安靜休息。但是有人知道耶穌的行蹤，但係咧有人知道耶穌嘅行蹤，消息很快就傳開。咁消息咧好快就傳開，很多人隨着就湧到曠野來。好多人咧跟住就湧到曠野嚟。他們要尋求耶穌的幫助。佢哋要尋求耶穌嘅幫助。馬可福音這樣記載。馬可福音嗰度咁樣記載。耶穌出來見到許多的人就憐憫他們。耶穌出來見有許多的人就憐憫他們，因為他們如同羊沒有牧人一般。因為佢哋如同羊沒有牧人一般。耶穌於是開口教訓他們許多的道理。耶穌於是開口教訓佢哋好多嘅道理。大家注意憐憫這個詞，在希臘的原文不單單是說同情、可憐、關心的意思，不單止如此。大家注意憐憫呢個成咧，呢個詞咧喺希臘文咧就係唔單止係同情、可憐同埋關心嘅意思，乃是形容那個心腸被攪動，而係形容呢個心腸被攪動。其他地方翻譯成為動了慈心。其他地方咧翻譯成為動了慈心，就是心情被攪動。呢個心情攪動，不單單是說我同情那麼簡單，唔係淨係話我同情咁簡單。在路加福音15章，耶穌講了一個故事，叫浪子的故事，大家很熟悉啊。喺路加福音15章，耶穌講咗一個浪子嘅故事，大家都係好熟悉。那邊講到那個浪子在外面花天酒地，花盡了他的錢財。嗰度講到咧，浪子喺外邊咧花天酒地，花盡咗佢嘅錢財。又遇到饑荒，又遇到咗饑荒。他走投無路，佢走投無路。於是他醒悟過來，他要回家了。跟住佢醒悟之後咧，就翻屋企。聖經這樣記載。聖經咁樣記載。他起來就往他父親那裡去。他起來往他父親那裡去。相離還遠。
相離還遠。他父親看見就動了慈心，他父親看見動了慈心，跑去抱着他的頸項，連連與他親嘴。跑去抱着他的頸項，連連與他親嘴。這裡呢，動了慈心就是憐憫這個詞同一個字的。呢度講嘅動了慈心就係同憐憫嗰個詞同一個字啦。這個老父親大概平常很少跑步了啊。呢個老父親當時可能係好少跑步。好像我這樣年紀，我也很少跑步了。好似我咁嘅年紀，我都好少跑步啦。跑不動了。跑唔喐啦。但係當他遠遠看見了兒子回來，但係佢遠遠睇到佢嘅仔翻他就嚟，動了慈心，佢就動了慈心，忘形的跑去擁抱他的兒子。忘形嘅跑去擁抱佢，攬住佢個仔。這個是上帝的憐憫。呢個係上帝嘅憐憫。我們一般人在傷心的時候，我哋一般人喺傷心嘅時候，在疲累的時候，喺好攰嘅時我候，們通常都不會有心情去關心別人，我哋通常都唔會有心情去關心其他嘅人，我們也不希望被別人攪擾，我哋都唔要俾人去攪擾，我們只想自己安靜休息。我哋只希望自己能夠安靜休我們息，要逃避群眾，我哋要逃避群眾，這是人之常呢情，個對吧？係人之常這情。是人之常情。耶穌本來也是這樣想的，耶穌本來都係咁樣講、咁樣諗㗎，但當耶穌看見了成千上萬的群眾，他憐憫的心就發動了。但係當佢咧睇到成千上萬嘅群眾，佢憐憫嘅心咧就發動啦。聖經說，他看見的人就像羊沒有牧人一般。聖經話咧，佢睇到啲人好似羊沒有牧人一樣。羊沒有牧人是非常危險的，羊冇牧人係非常之危險嘅他，們隨時會被猛獸來攻擊、來吞吃。佢隨時咧會俾猛獸嚟攻擊嚟去吞吃。耶穌看見的群眾就像羊沒有牧人一般，耶穌睇到嗰啲群眾就好似羊冇牧人一樣，因為他知道因為佢知道這些人都是迷失了方向的、迷失了人生方向的人，呢啲人都係迷失咗人生方向嘅人，他們隨時會被魔鬼吞吃，佢哋隨時都會俾魔鬼吞吃，他們的結局會永遠的沉淪。佢哋嘅結局係永遠沉淪。耶穌看見這樣的情況，他就動了慈心，耶穌睇到咁嘅情況就動了慈心，他要放下自己的傷痛，佢要放下自己嘅傷痛，他忘記自己的勞累，要忘記自己嘅勞累，他就開口教訓眾人許多道理。佢就開口教訓眾人許多嘅道理。他不是單單講幾句話應付，佢唔單止係單單講幾句話應付講幾句話就打發那些人離開。講幾句説話咧，就打發嗰啲人離開。他不是這樣，佢唔係咁樣他樣，教訓別那些人許多的道理，佢教訓嗰啲人好多嘅道理，他語重心長的講了很多話。佢語重心長嘅講到好多話。聖經沒有記載耶穌教導那些人什麼，聖經冇記載耶穌教導咗嗰啲人咩嘢，可能教導大家應該怎麼樣來敬愛上帝，可能教導大家應該點樣去敬愛上帝，教導大家怎麼樣處事為人，教導大家點樣去處事為人，教導大家怎麼樣建立他的家庭，教導大家點樣去建立家庭，應該怎麼樣教養兒女。應該點樣去教養兒女。耶穌不但教導眾人很多道理，耶穌唔單止教導眾人好多嘅道聖經理，說他也治好了其中的病人。聖經裏話佢都治好咗當中嘅病人，那很明顯，好明顯。那不是一兩個小時可以做完的事情，呢啲唔係一兩個鐘頭可以做完嘅事情。也是從早到晚忙着，耶穌咧從早到晚都喺度忙着，一直忙到天將晚的時候。一直忙到天將晚嘅時候。為什麼耶穌可以不顧自己的傷痛，不顧自己的勞累，這樣去教導和幫助別人？點解耶穌可以唔顧自己嘅傷痛，唔顧自己嘅勞累，咁樣去幫助教導其他人呢？是因為耶穌對人有非常深沉的愛。就因為耶穌對人有非常之深沉嘅愛。耶穌看見那些迷失的群眾，耶穌睇到嗰啲迷失嘅群眾，就好像那老父親看見那個迷途的浪子一樣，就好似嗰個老父親睇到個迷途嘅浪子一他樣，動了慈心。佢就動了慈心。這是父母對兒女的心情。呢個係父母對兒女嘅心情。當父母看見兒女有迫切的需要的時候，當父母睇到兒女有迫切嘅需要嘅時他們候，很自然會不顧自己的傷痛，佢自然就會唔顧自己嘅傷痛，他們很自然就不顧自己的勞累，好自然就會唔顧自己嘅勞他累，們盡力去照顧他們的兒女。就會去盡力去照顧自己嘅兒女。我相信在座當中做父母大概有這樣的心情，對吧？在座當中做父母嘅都會有咁嘅心情，耶係嘛穌也就是這樣的愛顧我們。耶穌就係咁樣嘅愛顧我哋。聖經記載，聖經記載，
天將晚的時候，門徒進前來，天將晚的時候，門徒進前來，他們對耶穌說：佢哋對耶穌話：這是野地時候已經過了，這是野地時候已經過了，請你叫眾人散開，請叫眾人散開，叫他們好往村子裡面去自己買吃的。叫佢哋好往村子裏去自己買吃的。耶穌說：不要他們去，耶穌說：不用他們去，你們給他們吃吧。你們給他們吃吧。而在這裡，門徒向耶穌提供一個可行的方法，喺度咧，門徒向耶穌提供一個可行嘅方法，叫群眾散開，就係叫群眾散開，要他們各自去找他們的晚餐。要佢哋咧各自去揾自己嘅晚餐。這最簡單、最合理的處理方法。呢個係最簡單、最合理嘅處理方法。因為門徒們都知道，因為門徒知道，他們不可能供應那麼多人的吃的晚餐。因為佢唔可能供應咁多人嘅晚餐。耶穌不同意這樣的處理。耶穌唔同意咁樣嘅做法。耶穌說：你們給他們吃吧。耶穌話：你們給他們吃吧。這是耶穌愛心的另外一個很具體的表現。呢個係耶穌愛心嘅另一個好具體嘅表現。他知道成千上萬的人到附近的村子去找吃，一定很困難啊。佢知道咧，成千上萬嘅人到附近嘅村子裏邊去揾食物係非常之困難嘅。那裡沒有麥當勞，沒有 Burger King 啊。嗰度冇麥當勞，嗰度冇 Burger King。很多人可能都找不到食物啊。好多人可能就揾唔到食物。耶穌要為群眾解決這個關乎他們身體基本需要的問題。耶穌要為群眾解決呢個佢哋身體基本需要嘅問題。大家都知道這個故事後來怎麼發展啦。大家都知道呢個故事後嚟係點樣去發展。有人拿來5個餅2條魚。有人攞咗5個餅2條魚。耶穌拿着了5個餅2條魚，看望着天禱告。耶穌攞住嗰5個餅2條魚，望着天禱告。祝福。祝福。掰開。擘開。遞給門徒。遞給門徒。然後門徒就分給眾人。然後就分給眾人。我在想象耶穌怎麼做好。我喺度想像耶穌點樣去做。那些餅可能大概就像那些 pancake，我們買的 pancake 大概那麼大塊哦。我想大概是如此啊。嗰啲餅咧，可能就係大家所食嘅啲 pancake 咁大個嘅。所以手就拿起5個餅一起拿起來。耶穌一手就攞住5個餅。一同掰開。跟住就擘開。那被掰開的餅就立刻就變成完整的餅2堆啦。咁我5個餅擘開咗之後咧，就變咗2堆完整嘅餅。跟住佢就交俾門徒。你本來在籃子裡那個餅給拿起來了。本來喺個籃裏邊嗰5個餅又攞嚟啦。那立刻又長出5個餅來了。跟住又即刻就長出5個餅嚟啦。耶穌拿起5個餅要掰開，跟住又攞起另外5個餅，又再長出5個餅嚟啦。那些餅源源不絕。嗰啲餅源源不絕。我想這個神蹟就這樣展開的。可能就係咁樣去展開。可能你有不同的想法，這是我的想象，聖經沒這樣說的哈。呢個係我嘅想像，聖經係冇咁講嘅。啊，這個不是我的要講的重點。呢個唔係我要講嘅重點。我要大家注意的是什麼呢？大家要注意嘅係咩咧？耶穌到底要掰餅掰多少次才能夠讓5000人吃飽啊？耶穌究竟要擘餅擘幾多次先至係餵飽5000人呢？掰幾個餅是好像輕而易舉。擘幾個餅可能係輕而易舉。但是掰成千上萬的餅就絕不是輕鬆的工作。但係擘成千上萬嘅餅就唔係輕鬆嘅工作。耶穌當年30幾歲。耶穌當年30幾歲。可能身體健壯，身手敏捷。可能身體健壯，身手敏捷。半秒鐘就可以把5塊餅1份的把它掰開來。半秒鐘就可以將一份5個嘅餅去擘開。半秒鐘就分開。半秒鐘就分開，好快。儘管如此，我簡單算一下，也要1-2個小時才能夠掰好那麼多餅。就係咁樣樣咧，我去計算一下咧，都要1-2個鐘頭咧，先至可以擘好咁多個餅。不要忘記。唔好忘記。耶穌本來已經很勞累。耶穌本嚟已經係好勞累。再經過1天的工作。係經過1天嘅工作。當然就更累了。當然係更加攰啦。為什麼他要這樣辛勞來照顧那些群眾？點解佢仍然係咁樣辛勞去照顧嗰啲嘅群眾呢？為什麼？點解？只因為他對人有深層的愛。就因為佢有深層嘅愛。這是忘我捨己的愛。呢個係忘我捨己嘅愛。忘記自己的傷痛。忘記自己嘅傷痛。忘記自己的勞累。忘記自己嘅勞累。只為了要照顧前面的群眾。就係為咗照顧前面嘅群眾。照顧他所愛的人。照顧佢所愛嘅人。耶穌不但在十字架上顯明他對人那捨己的大愛。佢唔單止喺十架上邊顯明佢對人捨己嘅大愛。在他施行5餅2魚的神蹟當中。喺佢施行5餅2魚嘅神蹟當中。他已經很自然地流露出這樣深沉的大愛。佢都係好自然嘅流露咗佢呢份嘅深沉嘅大愛。弟兄姐妹。弟兄姊妹。耶穌基督就是這樣的愛你愛我。耶穌基督就係咁樣嘅愛你愛我。你知道嗎？
你知道嗎？你看见吗？你睇到嗎？你讀這個神蹟，我希望你看見。你讀呢個神蹟，我希望你睇到。第二點，我要大家注意，就是小孩這個孩童對主那個單純的愛。跟住嚟呢，我想同大家去睇下呢個小朋友佢對主單純嘅愛。那交在耶穌手中的五餅二魚從哪裡來的？交喺耶穌手裏邊嗰5餅二魚喺邊度嚟嘅呢？我們剛剛所讀的這個馬太福音這段經文這樣記載。我哋剛才所讀嘅馬太福音嗰度咁樣去記載。那個門徒這樣說。佢話門徒咁講：我們這裡有5個餅2條魚。我哋呢度有5個餅2條魚。這樣看來，這些餅跟魚好像就是門徒其中一個門徒帶來的，好像是這樣嚇。咁樣睇嚟咧，好似係呢個5個餅2條魚咧，就係其中一個門徒帶嚟嘅咁樣。但在約翰福音裡面就很清楚地指出來。但喺約翰福音裏邊咧，就好清楚嘅指出。所以有一個孩童帶着5個大麥餅2條魚。有一個孩童帶着5個大麥餅2條魚。那些餅跟魚是一個孩子帶來的。嗰啲餅同埋魚咧係個小朋友帶嚟嘅。那個孩子年紀有多大？聖經沒有記載。呢個細路咧，佢嘅年紀有幾大咧？聖經冇記載。應該不會太小。應該係唔會太細個。太小的孩子，假如只有7、8歲的孩子，應該不會跟着群眾到曠野來，應該不會這樣。太細個嘅細路仔咧，如果只有7、8歲咧，係唔會跟住群眾去到曠野嘅。他可能是30歲吧。佢可能咧係12、13歲啩。他帶着5個用大麥做的餅。佢帶住5個用大麥做嘅餅。那是當時平民百姓所吃的很普通的食物。嗰啲係當時平民百姓所食嘅好普通嘅食物。 5個餅2條魚大概是那孩子他一天的飯餐。5個餅2條魚大概係嗰個細路仔1日嘅飯餐。在當天幾千的群眾當中。喺嗰日幾千嘅群眾當中。那我相信不是單單只有一個孩子帶着食物來。我相信咧，唔單止係淨係呢一個細路仔係帶住食物。為什麼我沒有其他人把食物交給耶穌呢？點解冇其他人咧將食物交俾耶穌呢？比較合理的解釋是這樣。比較合理嘅解釋咧係咁樣。當時那個孩子大概是坐在群眾的前面。當時呢個細路仔咧可能係坐喺群眾嘅前邊。很靠近耶穌所在的位置。好靠近耶穌所在嘅位置。所以他聽到耶穌跟門徒在對話，在講話。所以佢聽到咧耶穌同埋門徒喺度講説話。他知道耶穌跟門徒在談論晚餐的安排。佢知道咧耶穌同埋門徒喺度講緊晚餐嘅安排。他因此也知道耶穌沒有預備晚餐。佢亦都因為咁樣知道耶穌冇預備晚餐。所以他很單純地把自己的晚餐就交給耶穌啦。所以好單純嘅就將自己嘅晚餐交俾耶穌啦。他要請耶穌吃晚餐。佢要請耶穌食晚餐。他很單純地來表現他對耶穌的敬愛。佢好單純嘅去表示佢對耶穌嘅敬愛。我在這裡牧會幾十年啦。我喺度牧會幾10年啦。也試過不止一次，有小朋友跟我說：牧師，我要請你到麥當勞吃。我也很感動。唔單止一次咧，有小朋友對我講話：牧師，我要請你去麥當勞嗰度食嘢。這個孩子很單純地向耶穌表示他對耶穌的敬愛。呢個細路好單純嘅向耶穌表示佢對耶穌嘅敬愛。當時可能也有其他人聽到耶穌跟門徒的對話。當時可能都有其他人聽到耶穌同門徒嘅對話。他們可能有帶一些食物來。佢哋都可能會帶咗一啲嘅食物。他們帶的食物當然很有限。但係當然佢所帶嚟嘅食物係好有限。他們知道他們的食物根本不夠耶穌和12個門徒吃的。佢知道佢哋嘅食物根本就唔夠耶穌同埋12個門徒食嘅。而且他們假如給出去，自己就沒有了。同埋如果佢哋咧將自己嘅食物攞出去之後咧，佢自己就冇啦。這樣的事情要想清楚一點。所以咧咁樣嘅事情佢要諗清楚。有人也可能認為。有人可能咁樣認為。自己帶來的食物太粗太差啦。自己帶嚟嘅食物可能太粗太差啦。不好用來請客。唔好用嚟請客。自己吃沒有關係。自己食咧就唔緊要。請別人吃就不好意思啦。請其他人咧就唔好意思啦。更不好用來招待耶穌這樣的貴賓。更加唔好用嚟招待耶穌咁嘅貴賓。所以他們就不敢拿出來。所以佢哋就唔敢攞出嚟。個人可能有各樣不同的原因。個人咧可能有唔同嘅原因。反正就沒有人把食物拿出來。反正咧就係冇人將食物攞出嚟。只有那個小孩很單純地把自己的晚餐5餅2魚全交了給耶穌。淨係得呢個細路仔咧係完全嘅將自己嘅晚餐5餅2魚嘅全部交俾耶穌。要注意。大家要注意。考慮太多、精打細算的人就很難奉獻。考慮太多、精打細算嘅人就好難奉獻。你有沒有留意？有冇咁樣講？考慮太多、精打細算的人就很難奉獻。
考慮太多、精打細算嘅人就好難奉獻。無論是奉獻財物來支持教會的事工，還是奉獻生命來做傳道人，無論係奉獻財物嚟到去支持教會嘅事工，抑或係奉獻自己去作傳道人。考慮太多、精打細算的人很難奉獻。考慮太多、精打細算嘅人係好難奉獻。踏上奉獻的路，必須有單純的心。踏上奉獻嘅路，必須有單純嘅心。單純的信主，單純的愛主。單純嘅去信主，單純嘅愛主。踏上奉獻的路，必須有單純的心。踏上奉獻嘅路，必須有單純嘅心。單純的信主愛主的心。單純嘅信主愛主嘅心。我們教會有不少弟兄姐妹，每個月固定奉獻不少錢給上帝，來支持教會的事工。我哋教會咧有唔少嘅弟兄姊妹，每個月固定嘅去奉獻唔少嘅錢去支持上帝嘅事工。在疫症流行的這幾個月裡面，喺疫症流行嘅呢幾個月裏邊，很多人不能來教會參加聚會，好多人咧唔能夠嚟到去教會參加聚會，但他們的奉獻沒有改變，但係佢哋嘅奉獻冇改變。這是單純的信心和愛心的表現。呢個係單純嘅信心同埋愛心嘅表現。這個不簡單的，呢個係唔簡單大家嘅。都知道。大家都知道現在，全球經濟衰退，而家係全球經濟衰退。現在有工作的，可能下個月就沒有工作。而家有工作嘅，可能下個月咧就冇工作。現在領失業金的，可能下個月就沒得領了。今日喺度領緊失業金嘅，可能下個月就冇得領㗎啦。什麼時候經濟才能夠好轉？咩時候經濟先至會好轉？真是遙遙無期。真係遙遙無期。所以會想的人啊，就想應該多留一點錢留在自己帳戶裡面比較安全，對吧？所以咧，好多人都去諗自己會留多啲錢，咁係比較安全㗎。所以暫時就不要奉獻了。所以咧，暫時就冇奉獻啦。這個完全可以理解。呢個係完全可以理解嘅。一個人假如精明一點，想清楚一點，一個人如果精明一啲，諗清楚一啲，多想一點，多諗一啲，你想遠一點，要諗遠一啲，就不敢奉獻。就唔敢奉獻。信主愛主以後再說。信主愛主以後先至講，是不是這樣？係咪咁呢？踏上奉獻的路，必須有單純信主愛主的心。踏上奉獻嘅路，必須有信主愛主嘅心。那孩子就是這樣單純的把5餅2魚奉獻在主耶穌的手中。個細路仔就係咁樣去單純嘅將佢嘅5餅2魚去奉獻喺耶穌嘅手中。在他把這個餅跟魚交給耶穌之前，他當然不會想到耶穌會用他的這所獻的一點食物能夠施行神蹟。當佢去將5餅2魚交俾耶穌嘅時候，佢當然冇諗到耶穌會係咁樣去行呢樣嘅神蹟。當然不會想到他這個5餅2魚能夠讓1000萬人能夠吃飽。佢當然冇諗到呢個5餅2魚會讓1000萬人能夠吃飽。那孩子獻出自己的晚餐。嗰個細路仔獻出咗自己嘅晚餐。他當天晚上挨餓了沒有？佢當日係咪捱餓呢？當然不會。當然冇。耶穌肯定會還他一份晚餐。耶穌當然會俾佢一份嘅晚餐。是不是這樣？係咪咁樣呢？當天在那裡人都吃飽了。當日咧，當啲人咧都食飽啦。誰感到最滿足呢？邊個會係感到最滿足呢？誰感到最滿足？邊個會感到最滿足？當然是那個孩子。當然就係嗰個細路仔啦。還有，當天大家吃飽以後，剩下很多的零碎。當日咧，大家食完之後咧，剩低咗好多嘅零碎。那我猜呀，耶穌的門徒一定很注意這個孩子，對不對？我諗咧，耶穌嘅門徒一定好注意呢個細路仔。一定會很喜歡這個孩子。一定會好中意呢個細路仔。很可能就會來剩下一點零碎，給那個孩子讓他帶回家去。可能咧就會將剩下嗰啲嘅零碎咧，俾呢個細路仔攞翻屋企。假如我當時在哪裡？如果我當時喺嗰度。假如我是耶穌的門徒之一。如果我係耶穌嘅門徒之一。我一定會這樣做。我一定會係咁樣做。給孩子拿回家一部分。佢話呢個孩子可以攞一啲去翻屋企。可能給孩子帶回6條魚回家。可能6個餅3條魚回家。可能咧俾個細路仔咧帶6個餅3條魚翻屋企。可能再多加一罐可口可樂。可能會再加一杯可口可樂。我要說的是啊，我要獻給主，絕對不會吃虧。我哋奉獻俾主，絕對唔會吃虧。這是許多基督徒的經驗。呢個係好多基督徒嘅經驗。這是我的經驗。呢個都係我嘅經驗。讓我們知道。我哋知道。奉獻給主不一定得到財務的回報。奉獻俾主唔一定會得到財務嗰方面嘅回報。奉獻5個餅不一定拿到6個餅。奉獻5個餅唔一定會攞到6個餅。奉獻5個餅可能5個餅就沒有了。奉獻5個餅可能5個餅就冇啦。我們奉獻給主
我哋奉獻俾主。財務好像減少，財務好似係減少財咗，務可能會減少，財務可能會減但是少，生命必然更豐富。但係我哋嘅生命必然更豐富。我們可以活得榮神益人。我哋可以活得榮神益人。我們看見主耶穌有需要，我哋睇到主耶穌有需要看，見教會有需要，睇到教會有需看要，見弟兄姐妹有需要，睇到弟兄姊妹有需要，我們就單純的獻上自己被主用。我哋就單純嘅獻上自己被主用。在最近幾個月，我們教會弟兄姐妹常常為各小兵弟兄來禱告。喺最近幾個月呢，我哋教會嘅弟兄姊妹呢，成日為郭小斌弟兄嚟去祈禱。郭小兵弟兄才30歲，郭小斌弟兄先至30歲，很不幸，他患上了癌症。不幸佢患上咗癌症，發現的時候已經到癌症的末期。發現嘅時候已經係癌症嘅末期。從今年4月份開始，他就住在醫院裡面調養。從今年4月份開始，佢就住喺醫院嗰度調養。小兵在這裡無親無故，小斌喺呢度無親無故，真的很可憐。真係好可憐。過去幾個月，我們教會不少弟兄姐妹去幫忙照顧這位弟兄，過去幾個月，我哋教會有唔少嘅弟兄姊妹去幫忙照顧呢個尤其是弟兄，親圈姐妹，尤其是係青娟姊妹，她付出了很多精神時間。佢付出咗好多精神時間。我們很多弟兄姐妹去給小兵送飯送菜，我哋好多弟兄姊妹去為小斌送飯送給他菜，按摩，幫佢按因為摩。他躺在床上不太能動，大家給他按摩他的手、他的腳，因為咧佢喺瞓喺個床上面咧唔能夠喐，所以大家咧幫佢按摩佢嘅手同埋腳，大家陪他談話，同佢傾偈，還幫忙他聯繫在中國的家人，同埋幫佢聯繫喺中國嘅家人，在各方面盡可能來幫助他。喺各方面盡可能去幫助佢。直到前幾天他安息主懷。直到前幾日佢安息主懷。在這個疫症流行的期間，很多人不敢到醫院去，喺呢個疫症流行嘅時候，好多人唔敢到醫院去因為，害怕被感染。因為害怕，因為驚被感染。但我們的弟兄姐妹常常輪流去陪伴小兵。但係我哋嘅弟兄姊妹卻成日輪流嘅去陪小斌。上個禮拜天主日崇拜之後，上個禮拜日主日崇拜之我後，到醫院為小兵禱告。我到醫院去為小斌禱朱告。哥、朱安跟我一起去。朱柯同埋洪川同我一齊去。護士告訴我們，護士同我哋講，小兵已經到最後的階段，他還神志不清。小斌已經去到最後嘅階段，佢神志不清。在我看望小兵的整個過程當中，喺我看望小斌嘅整個過程當中他的，眼睛都是眯着的。佢嘅眼都係匿埋嘅。我跟他講話，為他禱告，不曉得他到底聽到沒有，我不知道。我同佢講話，我同佢禱告，我都唔知佢聽唔聽到。我禱告完大概是11點多我了，祈禱完之後呢，大概係11我要點多啦，離開了，我要走啦因為，我還有別的事情要辦。因為我仲有其他嘢要做。我要對朱哥說，你們也可以離開啊，我同朱柯講話，你哋都可以走啦，因為小兵已經沒什麼知覺，你留在這沒太大意義啊。因為小斌已經冇乜嘢知覺，留喺呢度冇乜意朱哥他說，義。朱柯就咁我們講，留到下午1點鐘，我哋會留到下晝1點鐘，因為負責主持關懷事工的小芳姊妹告訴大家，因為負責關懷嘅曉芳姊妹話俾大家聽，希望大家能夠等到接班的人來到才離開，希望呢大家可以等到接班嘅人嚟到先至離開，因為恐怕小兵他一旦醒過來，發覺房間裡面沒有人，他會覺得很孤單。因為呢，佢驚小斌如果係醒咗之後，發覺個房裏邊冇人呢，佢會覺得孤單。他們要陪着小兵走他人生最後一程的路，佢哋要陪住小斌走佢人生最他後一們要段嘅路。小兵感到溫暖的，在弟兄姐妹的愛中來安息主懷。佢哋要咧讓小斌去喺感到溫暖喺弟兄姊妹嘅懷中愛中安息主懷。小兵不是我們的會友，小斌唔係我哋嘅他在會友，國內信主洗禮的基督徒，佢喺國內信主洗禮嘅基督徒，從來沒有來過我們教會聚會，佢從來冇嚟過我哋教會聚我們會，本來都不認識他，我哋本來係唔識佢㗎，但因為他生病，因為佢病有咗，人介紹他給我們教會認識，讓我們可以照顧他。有人介紹佢俾我哋教會認識，讓我哋可以照顧佢。那我們弟兄姐妹對這個陌生人小兵所表現的愛心，真是讓我深深感動。但係我哋嘅弟兄姊妹對呢個陌生人小斌所表現嘅愛心，真係令我深深感動。他們看見需要就獻上自己的5餅2魚。佢哋睇到需要就獻上咗自己嘅5餅2魚。當我們知道有需要，當我哋知道有需要我，們就單純的獻上自己手中所有的，我哋就單純嘅獻上自己手中所有讓主來嘅，使用。讓主嚟使用。這就是當年那個孩子所表現的，呢個就係當年孩子所表現嘅，這是我們的榜樣。呢個係我哋嘅榜樣。用單純信主愛主的心獻上5餅2魚。
用單純信主愛主嘅心獻上5餅2魚，這樣的生命就會活得更豐盛。咁樣嘅生命就會活得更豐盛。最後，給大家看看那12個男子那個滿意的愛。最後同大家睇下12個男子滿日嘅愛。我在前面講過，我喺前面講過，在4卷福音書都記載了5餅2魚這個神蹟。 4卷福音書都記載咗5餅2魚呢個嘅神蹟。但每一卷書都有一些細節是別的書沒有講的。每一卷書都有一啲嘅細節係其他嘅書卷冇講到㗎。比如說，譬如在馬太福音記載，喺馬太福音嗰度記耶載，穌當時治好了當中的一些病人。耶穌當時治好咗其中嘅病人，其他福音書沒這樣講。係其他福音書係冇講㗎。馬可福音記載，馬可福音咁記載，群眾就像羊沒有牧人一般，群眾就好似羊冇牧人一樣，群眾一排一排地坐下，有群眾一排一排咁樣坐100一下，排的，有50一排的。有100一排嘅，有51排嘅。這樣的描述在其他福音書沒有講。咁樣嘅描述喺其他嘅福音書係冇講。在路加福音記載，路加福音記載，那個地方叫做伯賽大，嗰個地方叫做伯賽大，其他的福音書沒有講。其他福音書係冇講嘅。約翰福音記載，約翰福音記有一載，個孩童帶着5個餅2條魚來，有一個孩童帶住5個餅2條魚嚟，其他福音書沒有講。其他福音書係冇記載。但4卷福音書同時都有記載的是什麼呢？但係4卷福音書同時都有記載嘅係咩呢？除了都記載5餅2魚這個事情，除咗記載咗5餅2魚呢個事情，還有一件就是一個神蹟的結局。仲有一件就係呢個神蹟嘅結局。那個結局就是剩下的零碎收拾起來，裝滿了12個男子。呢個結局呢，就係剩下嘅零碎收拾起來呢，裝滿了12個男子。耶穌對門徒說：耶穌對門徒話：我們一起來念這段經文吧。我哋一齊嚟讀，把剩下的零碎收拾起來，免得有糟蹋的。他們便將那5個帶麥餅的零碎，就是眾人吃下剩下的，收拾起來，裝滿了12個籃子。我要大家留意，我要大家留意，這剩下的12個男子的餅跟魚，呢個剩低嘅12個男子嘅餅同埋不單魚，單表明基督對人豐富的恩典，唔單止係表明基督對人豐富嘅恩典，更是表明基督對人有滿意的愛。更係表明咗基督對人有滿日嘅愛。我剛剛講過，我啱講咗，就是因為基督那個忘我捨己的愛，正因為基督呢個忘我捨己嘅愛，才讓這個神蹟可以發生，先至可以讓呢個神蹟發生，讓這個12個男子可以被裝滿。讓呢12個男子可以被裝滿是不，是這樣？係咪咁呢？是因為耶穌那個捨己忘我的愛，就係因為耶穌呢個捨己忘我嘅愛，他因此行這個神蹟，佢就行咗呢個神蹟，也讓這個12個男子能夠被裝滿。亦都讓呢12個男子可以被裝這樣的滿。愛，我們不要糟蹋，咁樣嘅愛，我哋唔要糟不要蹋，忽略，不要忽略。我們要好好地珍惜，長存感謝的心。我哋要好好珍惜常存感謝嘅心。我不曉得大家有沒有留意，唔知大家有冇留意？食物是上帝對人愛的一個標誌，食物係上帝對人愛嘅標誌，你同意嗎？你同意嗎？食物就是上帝對人愛的標誌。食物就係上帝對人我們有愛嘅標誌。各樣各種美好的食物，我哋有各樣各種美好嘅食物，表明上帝對我們有多姿多彩的愛。表明上帝對我哋有多姿多彩嘅愛。我們不像牛跟羊一樣，只能吃草我。哋唔係好似牛同埋羊一樣，只能夠食草你。想象假如你只能吃草，你會怎麼個感覺？大家可以諗下，如果你淨係可以食草，你係咩嘅感覺？我們可以吃中國餐、吃法國餐、意大利餐，我哋可以食中國餐、食法國餐、食意大利餐。我們吃廣東菜、上海菜、四川我菜。哋食廣東菜、上海菜、四川菜。我們各樣美好的食物，表明上帝對我們有多姿多彩的愛。我哋食各樣各種美好嘅食物，表明咗上帝對我哋有多姿多彩嘅我們有愛。豐富的食物，我哋有豐富嘅食物，表明上帝對我們有滿意的愛。表明上帝對我哋有滿日嘅愛。弟兄姐妹，弟兄姊妹，你家的籃子、櫃子是不是也裝滿了上帝給你滿意的愛？你屋企嗰個籃同埋櫃裏邊係咪都係裝滿咗上帝對我哋每一滿日嘅次你打愛？開櫃子、打開冰箱，每次你打開個櫃同埋打開雪櫃，我希望你不單能看見豐富的餅跟魚，我希望你呢唔單止係睇到豐富嘅餅同埋魚，我希望你看見上帝對你那滿意的愛。我希望你能夠睇到上帝對你滿日每次打嘅愛。開你的櫃子和冰箱，每次你打開你嘅櫃子同埋冰箱同埋你嘅雪櫃，希望你看見上帝對你要滿意的愛。希望你能夠睇到上帝對你滿日嘅愛。在這個疫症流行的期間，喺呢個疫症流行嘅期間，
周圍的環境好像都變得很灰暗啊。周圍嘅環境好似都係好灰暗。在這樣的灰暗的環境當中，喺咁樣嘅灰暗嘅環境裏邊，我希望你看見上帝的慈愛和恩典常常在你的周圍。我希望你能夠睇到上帝嘅慈愛同埋恩典常常喺你嘅周圍。這五餅二魚的神蹟大家都很熟悉。呢個五餅二魚嘅神蹟大家都係好熟悉。今天我們一起來重溫這個熟悉的故事。今日我哋重溫嚟呢個熟悉嘅故事。在這個神蹟當中，喺呢個神蹟當中，我們看見上帝對人有深層的愛。我哋睇到上帝對人有深沉嘅愛。我們看見一個孩子對主有單純的愛。我哋睇到呢個細細路仔對神有單純嘅愛。我們也看見12個男子滿意的愛。我哋都睇到12個男子滿日嘅愛。我們每一個人都是蒙主厚愛。我哋每一個人都係蒙主厚愛。盼望我們都懂得愛主更多。盼望我哋都能夠懂得愛主更多。盼望我們都能夠獻上我們的五餅二魚。盼望我哋都能夠獻上我哋嘅五餅二魚，被主所用，能夠被主使用，讓我們的生命活得更豐盛。讓我哋嘅生命能夠活得更豐盛。願上帝保守我們。願上帝保守我哋。我一同禱告。我哋一齊祈禱。主，我們感謝你。主，我哋感謝你。豐豐富富的恩典。你有豐豐富富嘅恩典。你對我們有滿意的愛。你對我哋有滿日嘅愛。深沉的愛。深沉嘅愛。我們感謝你。我哋感謝你。主，我們都說我們沒有察覺，沒有看見。所以有陣時我哋咧冇睇到，冇感覺到。主啊，你幫助我們。求你幫助我哋。開我們的眼睛。開我哋嘅眼睛。我們看見你的慈愛。讓我哋睇到你嘅慈愛。看見你的恩典。睇到你嘅恩典。幫助我們懂得愛你更多。幫助我哋懂得愛你更多。幫助我們能夠懂得獻上五餅二魚被你所用。幫助能夠可以獻上五餅二魚俾你所用。我們謝謝主垂聽我們的禱告。我哋感謝你垂聽我哋嘅禱告。奉靠耶穌基督的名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祈禱。